国留学择校的必备工具，全网还没多少人知道，你现在就是其中之一了。越来越多人选择德国留学，因为它不仅能扩展能力范围，德国的政策也带来了更多可能性。毕业后在德国找到工作躺平不是梦。而在选择德国大学的时候 ，QS 排名、泰晤士高等教育排名等等，往往忽略了一个重要的视角：它真的适合你吗？StudyCheck 的评分是来自那些真正体验过学校课程和氛围的在读和毕业生。它不仅提供大学的综合排名，还对每种专业进行详细评价，甚至专门列出了提供 Duale Studium 的大学。这些评价比单纯的全球排名更接地气，更具参考价值。我之所以认识这个平台，是因为德国的许多高校都希望借此获得学生的真实反馈，从而改善自己。所以我帮我们学校的官方媒体写了很多鼓励学生去评分的推文。如果你打算来德国留学，或者想换学校或专业，这个平台绝对是你的好帮手。不管是文科、商科、工科，在 StudyCheck 上还能看到学生对课程难度、教学水平，甚至校园生活的真实评价。这些信息直接帮助你避坑，精准筛选出最适合自己的专业和大学。这样一个全面的平台，赶紧去用吧！